mamá.我们现在来到了一个鸟不生蛋沙漠的地方。嗨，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胡老板。现在时间早上7点，我看一下。早上7:46，对，你们听说，你看我为什么会这么早起呢？是因为我们这次呢带大家来到了一个沙漠中的小木屋。这次呢不光是我，还有我家人，我两个妹妹，跟着以及我们家的那一只波巴的，我们家有一只柯基。那我们这个柯基呢，它的名字叫波巴，不是波巴奶茶的波巴，而是 Boba Fett。如果有看《星际大战》的人应该就知道。等一下我会拍几个。短片给大家看哦。那这次呢，我们来到一个城市叫做 Pioneer Town， 跟我们上次就是在去年呢去的 Yucca Valley 有点接近，但是还是个从那边过来再20分钟哦。那这次真的是住在山上的一个荒郊野外。最近的城市呢，就是比较有人的城市，或者是超充站的话，也要开回到上次那个 Yucca Valley 那里。那这次我们这次住的这个它的。这个地方呢，它的名称，它把它取名为 Heaven's Door， 也就是天堂之门哦。其实说真的，在这里呢，你如果一大早出来，你真的可以感觉到大家好像有点在天堂的感觉，也不能这样讲，就是基本上就是非常接近沙漠中大自然的感觉。那这一次的这个我们住的 Airbnb 的还蛮好的，是它后头大家可以看到还有一个。那个电动车的充电接头，这样子的话，我妹妹跟我的车子基本上都可以充电。虽然说它不是很快，它的那个每小时也只有最高到16安排240V，一个小时我们大概只能充个大概15英里左右，但是也够了，基本上过夜呢绝对没有问题的哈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来给大家看一下我们这次住的这个 Airbnb Heaven's Door， 有没有听到？老鹰哎，你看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到，在那里，超酷的。嘿，大家有没有看到我们家的 Boba 狗狗在里头？室内呢，我们等一下晚点再给大家看哦。那我们先走室外。来，波波，你要不要来？波波跟着我。这个 Airbnb 蛮特别，是他那个 owner 他们新盖的，他们比较特别，他有3个房间，还有3个洗手，基本上就是，都是独立套房啦。那中间还有一个饭厅啊，还有那个厨房。那比较不一样的是呢，他有一间房间其实是，分开的，就是说你如果今天住的人有。6个人的话，哎，他第3个房间就让你使用。如果4个人的话，他就只让你用2个房间哦。哎，波波，过来，不要乱跑 ，Stay with me。那大家可以看到旁边的外面都有一个就是用餐区，就是比方说你要烤肉的话，哎，他那里就有烤肉架，给大家看一下。然后呢，那里呢，波波 ，No， 吐出来，不乖，哦 ，Stay。然后这里还有一个晚上可以烤火的一个小沙发区哦，蛮棒的。那我们这里再转过来呢，大家可以看到，这就是它的后院，算是后院吗？根本就是大自然吧。那在它后院这边出来，其实你也可以从那个厨房那边走过来。那这里呢，大家可以看到哦，蛮特别的。宝宝 ，come on。这里呢，户外你如果是有来泡澡或怎么样的话，哎，它这里还有一个户外淋浴间哦，这超特别，它竟然是用一个鲨鱼的这个笼子 ，shark 这个 cage 把它架出来的。对，然后呢，我们再往这里走过来 ，Come on Bob， 来跟着我。这只狗狗，
我妹妹养的柯基。这边呢还有一个就是可能晒太阳的地方吧，超酷。我不知道那个东西为什么在这里，但是也是蛮好玩的。那晚上你看到会吓一跳，就是。然后 ，Boba stay， 然后这里呢有我们看到的两个，这叫做 Cowboy Tank， 专门是放什么？你可以放冷水，夏天泡冷水用的。但现在外头温度华氏41度，我想你应该不会要泡冷水了。那另外一个比较特别的是。欸，这里呢它还有一个 Jacuzzi， 外头室外可以泡有点像热水的地方。当然我们昨天晚上太冷了没有尝试了，那已经还有这个泡那个就是可以晒太阳的地方。那从这边呢大家可以看到，这就是我们这次住的这 Airbnb 的后院哦。如果那个有观众是眼睛非常锐利的话，可能可以注意到说它屋顶上头那边呢有Starlink 的卫星网路，对，因为我们这次在深山里头，那个手机网路基本上是没有了。那它这里的那个网路呢，是利用了 SpaceX 的 Starlink 的卫星网路，之前我有跟大家介绍过，这里的网路蛮快，下载可以，速度可以高达快200，平时也就20-30左右，蛮方便的哦。基本上呢，你什么看什么 Netflix 啊，看什么。Disney Plus 啊都没有问题。那这次它里头也有什么 Netflix 跟 Disney Plus， 不过呢它只有一个电视有弄好，比较可惜啦。但在这里了，你还要在家里看电视吗？我想应该是不必吧。我们家那只狗狗真是到了新奇的地方。爸爸 ，Come on。Come on。爸爸 ，Stay。哎，别，爸爸。宝宝，不要乱跑 ，Come on， 跟着我来，宝宝，走了 ，Let's go，Come on， 家伙，真是出来就在那乱跑，来，宝宝，来走 ，Come on， 宝宝。顺便给大家看一下好了，这边我们都在山腰上，基本上还是有一些住户啦，只不过这边都很安静。那边我想那一家呢，这里哦应该是同一个 owner 吧，因为他盖的这个设计有点类似哦。不过我觉得我们这边的环境真的是蛮好的，好安静。那边还在盖房子，好安静。Pioneer Town。非常 Western 墨西哥，不是非常 Western 美国西部的感觉。哎，宝宝走了 ，Come on， 宝宝 ，Let's go， 宝宝，这家伙，他比较听我妹的话，不太听我的话。很乖嘛，在等门了哈。来，是冷了是不是？要进去了哈。过来 ，Good boy，Stay。呜，好冷。所以我们这次来的这个地方叫 Heaven's Door， 在 Pioneer Town。那离洛杉矶开车大概从 Irvine 我们家那边过来大概2个钟头的车程。喂。这只，给大家看一下，我家的狗狗，宝宝宝宝，哎，不要跑，我跟不上你速度。好，那我们这个 Pioneer Town 呢，其实它是个小镇，没有什么太多东西，就连什么餐厅啊什么，基本上就是一家一家。那这种这里呢，很简单来说，就是真的就是沙漠中的住户了。那 Pioneer Town 呢？这家 Airbnb 其实也不便宜。随时来的时候，其实很多时候它的价钱是不等的，而且呢，还要以人头另外计算哦。不光是就是说是饭那个住宿的房间，你人越多，它越贵。哎呦，
那个太阳有点讨厌哦。Dang it！ 刚好那个距离，这里应该好一点哦。哇，都是背光。Anyway， 哇，陷下去了。他人越多呢越贵，然后呢宠物还要另外再加价。我们这一次三天两夜的话，清洁费、打扫费什么有的阿里拉达，还不算食物哦，食物你要自己带。$1,500。对，但是你说偶尔出来这种度假，我觉得也是蛮值得的啦。他怎么了？啊、哦，这只，哎。我们家狗狗被刺到了，哎呀！那我个人觉得这里呢，可能不要冬天来比较好，因为真的是蛮冷的哦。哇，那个太阳真的是哦，我看一下有没有办法拍到哦，这个角度真的是哇，真的是蛮棒的啦，真的。因为，我个人觉得是说你。尽量要避开我们这个时间冬天来，因为其实是蛮冷的，对，外头真的很冷，真的现在坐在外头我都要穿大外套才行哦。看哦，大家看一下，现在早上8:30，我们这边温度，我给大家看看哦，好冷，好摄氏的，我们这温度呢，现在这边可能看不见，上头写。上头写8度，等一下8度，然后最高温度11度，然后呢最低温度、啊、晚上的时候大概就是4度左右，其实蛮冷的。我觉得这边可能春天秋天来应该很不错，那冬天这边呢甚至还会一度下雪，只不过我们这次现在来的这个时间点刚好还没有下雪哦。对，那个太阳真的是有点讨厌。好，没关系，我到正门走。我刚刚有讲到价钱嘛，它的价钱呢，其实会随着这边的时间跟季节，还有天分呢，比方说你是平日啊，还是周末，会改变。所以呢，它也没有说特别便宜啊，但是我觉得大家来，如果偶尔来一次两次分担一下，我觉得是没有问题的啦，蛮值得的。嗯，对，那这是正门。不行，就算现在早上8:00，你不在太阳下头哦，还是好冷，可能要多穿点外套。对，那这里最多可以住到8个人，它总共有3个房间呢，其中有一个还是独立出来的。对，好，那因为我们都已经入住了嘛，那也不是很方便，所以我走之前呢，再给大家看一下它里头的室内长什么样子哦。现在这边大概中午快11:30左右，那来 camping 当然要干嘛呢？就是吃烤肉嘛，对不对？来，所以我们要准备生火，然后准备吃烤肉。那我们今天呢，一样啦，直接在韩国超市买的腌好的牛小排，进去去拿。在美国呢，韩国超市都可以买到腌好的牛肉。刚好就是这样子一盒，棒了。嗯 ，Stay， 在跟席波子讲话。徒手拿席波子会不会太猛？好啦，我知道大家都不想看我，一定想看狗狗。宝宝过来，宝宝 ，say hi。宝宝，跑掉了。烤肉吗？当然是要特写一下嘛，对不对？来看看，多棒！
烤好的肉，嗯，真好吃。嗯，好棒哦，真好吃，真好吃。那那继续烤，继续烤哦。来，是不是烤肉？是不是？好，波波你也想吃烤肉是不是？现在时间下午3点，其实这边下山时间蛮早的，大概因为现在一方面也是冬天嘛，现在12月了，另一方面是因为是山上的关系，所以下山时间也蛮早。我们这边大概是海拔快5000尺哦，时间都是快5000尺。平均下山时间呢，12月份这个时候大概是在4点半左右，所以现在3点了嘛，基本上呢还有1个多小时的这个太阳。其实还是有点凉，我现在是站在太阳下，所以还没有感觉很冷。但你如果不站在太阳下的话，基本上就很冷哦。宝宝过来，不要乱跑。太阳要下山了，今天晚上我们可能会用这个火炉试试看，但昨天晚上真的太冷了。那它这个火炉呢，其实是瓦斯的，旁边呢有那个瓦斯的呢开关，你就开了，然后丢个火苗进去，它就会亮了。那上头大家也看到，它也有灯，所以晚上的话是可以把灯打开，大家可以坐在这边，哦，不然是喝茶聊天啊，怎样都不错的，真的是很舒服。点火喽，这就是在外头点火的感觉。那当然，因为现在上头有开灯啦，不然的话应该是蛮特别的。坐在外头，狗狗也出来了，宝宝。再要这样子的感觉，在这边点个火，是不是很棒？我把那个灯关掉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宝宝来，宝宝乖，把灯关掉。哈，不知道这样大家看得到，看不到。往后退一点，宝宝 stay， 宝宝 stay， 来，这就是在外头烤火的感觉，是不是很棒的？对，虽然是说今天外头很冷了，所以在这里烤火其实应该做不了很久。但这边屋主也蛮特别，你看上头这里、前面这里还有小灯，然后它的外头的步道啊，可以看到很多小灯的设计。Hey Boba， 我们有一个柯基，它这边呢大门竟然很明显，它这里都是没有窗帘的，所以大家可以注意到，其实是晚上真的不用担心，因为真的没有什么邻居。但你若怕深怕黑的话，可能要注意一下。Hey, my sister， 这是我大妹，还有我们家的臭狗狗。好，走进来以后呢，这就是客厅、厨房还有饭厅，其实非常宽阔，他们都是采这个 open space 的设计哦。那我们先从这边右边的话，这里是主卧室。好，等一下，把窗帘打开。好。那右边这里是主卧室，走进来的话就是一个比较大的 king size bed， 然后上头有窗帘，还有蛮好看的灯。这个主人我觉得比较特别，是他竟然还有放 black light，不知道他是在想什么。Anyway， 这边走进来以后呢，这边就是主卧的洗手间，这个洗手间是比较大间的，包括还有你看那个淋浴啊，淋浴在这里，哦，以及很大的一个澡盆。再来呢，主要房间的话，这边还有另外一间，我们带大家过去一下哦，是这里。那我觉得这主人蛮特别，是他们还有听一些放一些胶片，所以这个有兴趣听音乐的，来这边其实也不错。那这边就是饭厅，大家吃饭的地方。好，那再来走进来，这个是另外一个卧室哦，这个卧室比较小，但是呢，上头没有我们讲 skylight， 就没有那个窗户，所以呢晚上睡觉会可以全黑，还多一个桌子灯。
那这里也是也有洗手间的，只不过这个洗手间呢就比较小一点，就它只有淋浴哦，在这边。好，那我们带大家直接走到后头去，这就是它主要的那个房间设计哦。那你如果走到后面的话，这里就是它的后边的，之前就大家看到了外面的后院的部分，包括什么淋浴啊、cowboy tub、hot tub， 还有那个烤火的地方，以及呢这边走过来就是它的烤肉区，以及它的户外的这个饭桌。那在这里呢还有第三个房间，它也是一个大卧室。这个房间的话，就是你如果有六个人的话，它才会开放给你使用哦。这边也一样，就是一个大床。这个房间反而是比较大的，但是它的洗手间呢也是只有淋浴在这里哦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对，好。那住在这里真的是非常舒服哦。那这里的主人呢，他们把东西整理也蛮好的，唯一就是那有一个房间上头没有窗，那个天窗没有窗帘，所以导致。冬天呢，那个6:30呢，太阳起来了，大概6:30不到呢，你就会有余光进到房间里头，就不是很好睡觉。而且晚上如果月亮很圆的话，也是有一点亮。整体上哦，还是很不错了。那这里的设计呢，我觉得它还是蛮好的。这个地方，真的就是好像是给大家来度假的。你附近虽然是你可能可以出去走走啊，爬山啊。有的没的，但是你本身在这个他的住户这里呢，已经有很多事情可以做。那我的建议呢，还是可能要避开冬天来，因为冬天外面有点冷，所以外头的两个泡澡的泡水的地方，那个是 cowboy tub 的冷水池啊，或者外头，当然热水你是可以去泡，可是起来的时候会非常冷，所以要注意一下。对，但是我觉得在夏天、啊、太阳大，或者春天、秋天天气好的时候来这边，应该是非常非常棒的哦。好了，那今天就跟大家分享这个 Heaven's Door Pioneer Town 的这个 Airbnb 哦。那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啊、大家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，欢迎在下面留言告诉我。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按下小铃铛，并且把我的影片分享出去哦。那我是胡老板。那个是我们家的狗狗 Boba Fett， Boba 来跟大家打招呼。好了，那我们下次见了，拜拜。哎，你刚刚叫你转过来，你现在不转过来，现在你再给我转过来，这是狗狗。哎，那个是 cactus， 波吧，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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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你昨天已经把自己屁股刺到一下，你今天不要再把自己刺到 ，OK？ 哎，这只狗狗真是好奇心重。